跟你的新郎哈尼姆跑到我这儿来干什么呀？我找到那个声音了。哪个声音啊？白面卫的声音又尖又细，一直和电话里面对不上。我觉得很奇怪，直到昨天，我亲耳听到的那个声音。昨天？昨天是你的喜宴哎。程一师的大老爷，龙吟钱庄的老板，黄如红。那程一之呢？ 钱庄没事了吗？翘班出来看电影？也不算翘班吧，我来工作。 妈妈给你买的。